在正在进行威马 EX5L3 级别的自动驾驶高速自动驾驶测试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这个方向盘是不需要人介入的，一直不需要人介入，而且它可以跟前车保持很好的距离，非常的安全。而当旁边有车切入的时候呢，它也能够主动的这个刹车减速，所以非常的安全，而且整个过程会比较平顺。